三公分厚、12盎司伊比利猪排在煎台上滋滋作响，加上蒜头、奶油、百里香提味，两面各煎1分半，这还没完。放上400度高温烤炉，随着火红烈焰烘烤2分钟。素有台湾新锐主厨之称的欧俊成独家传授猪排如何煎得好吃。放到那个室温，让它再休息一下。这个休息的动作是非常重要的，它帮助你这个肉汁集中在肉的中心，然后不会过于干涉。原来想要煎的外酥内软，时间拿捏可急不得。仔细摆盘后，到底意大利猪排就能上桌。切下去。2.5公分厚、油花均匀分布的美国 Prime 等级牛肉，怎么变身精致牛排？有40年经验的牛排教父也大方交战。先在两面撒上盐巴，放上280度煎台，每面煎煮2分钟。用牛排本身的油来烧是最好吃的。对啊，你可以切一小块起来，然后让它来锅子够热的时候呢，你就用那个油来当媒介就好了。加上配菜，专业等级牛排热腾腾出炉，谨记几个小 撇步， 在家也能轻松当大厨。东森财经新闻刘芷馨、陈伟用台北采访报道。